哥，我都跟你说了，我们是自己人呐，我膝盖都卡秃噜皮了，手也受伤了，为什么还要这样呢？真超奇怪！大哥，你都是自己人，赶紧走吧，赶紧撤，别打了。自己人，我跟你说，自己人，咱就不听了，你，看这洗片里还去，给我了，别去，叫你人提手。 我妹妹丑得很，一天跑那2个。喊你莫在背后说人家坏话。我这在背后说她坏话吗？我面前说的，加风夸她，夸一直夸。<笑>哎呀，好瓜，哎瓜，哎，我还真听得懂。